嘴巴我西蜀霸王的口感是那么嘴巴我讲不来。哦，哎，现在的老粉丝买过西蜀霸王的，买过的就行啊，买过的 Q1。所有在的老铁子们，西蜀霸王，这3年啊，买过的 Q1。买过的 Q1。有些人能买好几次，有些人买7、8次都有，特别多。西蜀霸王啊，就碰到这种在直播间这么知名的东西，我一般都不想，现在都不想讲解，因为讲了跟不讲没什么区别。老粉丝买也就已经不够买了，新粉丝除非是听过，哦，他没买过嘛，哎，没温度哎，好，就这个香，啊，这么香受不了了，这个西蜀霸王的香气真好。对，特别高级优雅的独特的香气，特别高级优雅且独特。温度稍微低一点泡出来是金汤，温度低泡出来是很甜很甜的。是的。沸水的话泡出来是浅中汤。对，刚刚的水温不够烫。巨甜巨香，巨好喝。对，就是贵一点嘛。我们第一次收的时候是5000多嘛，第一次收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经济环境刚刚开始掉一点点，1斤5000多块钱。你们应该印象很深刻，因为第一次收的那次卖的太多了。第一次卖的太多之后回购了好多次，然后后来接着2、3年就茶友们催着我，每趟到福建都得收这个东西，因为西蜀霸王是武夷岩茶天价排行榜上面的大红包。各位你们可以去搜一下武夷岩茶天价排行榜的价格表，西蜀霸王是第一梯队的。是的。哦，都是那种不可思议的天价，所以你不要问它的市面价格，这个市面零售价太贵了。那你今天是怎么想的，姐姐？今天呢就给你388一斤。388一斤，我看一下，这罐是半斤的啊。是半斤。388一斤的龙桂，然后又388一斤的西楚霸王。是的。你们已经上了2款武夷岩茶天价排行榜的，都只收了388了呀。限时的是吧？限时。哦，限时。点货。好，点货。原来是超级福利，限时抢购价。没喝过西楚霸王的你是必须得买，喝过的兄弟你如果没有的你就自己补量。小五388一斤，1斤半斤125个，同时上架80秒的时间，各位买或不买你自己考虑清楚。是的，保质期3年啊。1罐半斤，1斤2罐，保质期3年。现在小黄车1号链接，兄弟们80秒。已经上架。对，特别甜，中清火。目前没收到成批啊。特别甜，巨好喝，中清火，完美无瑕 ，perfect， 各位大哥。是的，限时80秒，时间到下。西蜀霸王，如果你今天来买岩茶，各位你就闭眼入就可以了，不是开玩笑的闭眼入，是真正的闭眼入，因为全直播间都认这个。没错。全直播间的老粉丝见过我在福建直播的都认这个大红包。它是特别香、特别甜的，没有火味的，不是像那些焙火茶的。它虽然是焙火茶，但是它喝起来是甜茶。罐装不打小泡。岩茶的工艺，而不是岩茶的口感，明白了吗，各位大哥？对，时间过半了。对，确实是岩茶的工艺，但它完全不是岩茶的口感，完全不是，各位大哥，懂了吗？对，岩茶的工艺，但完全不是岩茶的口感。没错。特别好喝的，特别的吸引人，很容易喝上瘾。西蜀霸王最致命的一个点，容易喝上瘾。对，限时80秒啊。好，4喝1泡。懂了。到了吗？到了，下架，下一位。你看这么低的价格，肯定是限时。藏北龙金参。男生的终极梦想，50年生长周期的藏北片区的龙金参。各位老铁，这把应该你们钱是藏不住的。姐，我给你核实2点啊。第一点，生长周期是50年。对。第二点，西藏北部片区的龙金参。对。藏北嘞？藏北片区的。
藏北精确到藏北片区的50年生长周期的龙金参。对，各位男同胞的终极梦想，主壶拿过来。好的，主壶。这个东西没有单独收购的，各位，只有收虫草的。